桶笼、马桶，还有这小汽车，还有这个床，还有你这只小猪猪，都给我出去！以后这个家不要你了，你不用回来了。啊，妈妈，别不要我，妈妈！咱去看大孙子去。哎呀，这谁家的东西都扔出来了。啊，爷爷奶奶，看见你们太好了，快给我评评理去！你们的儿媳妇把我的东西全扔出来了。什么？你妈妈太过分了！我去找她去，竟然把我大孙子撵出来了！哎，猪奶奶，回来回来，你得先问问发生什么事儿了。哦，对了，乔治，发生什么事了？快跟奶奶说，奶奶好给你评理去。我把妈妈的衣服绞坏了，把妈妈的化妆品扔水里了，把爸爸的眼镜踩坏了，还给姐姐的零食也吃了，妈妈就给我赶出来了。哎呀，猪爷爷，我得回家喂鸡去。哎呀，我得回家看我那些蔬菜去。咋都没人管我嘞？